花莲县政府或农委会补助规划在凤梨肉品市场内要增建使废畜禽的处理厂。近日有民众发现县府农业处将这个标案上网招标，居民认为农业处有违当初协调会的承诺。21号花莲中区的县长清明时间，凤梨居民代表会的主席、副主席还有多位代表就向副县长来陈情，希望可以维持当初协调的停止案件执行。花莲县政府获得农委会补助，规划在凤林镇肉品市场内增建死废禽畜处理厂，斥资经费新台币870多万元，而其中行政院农委会补助580万元。近日上网招标，当地居民发现后极为不满。在整个议会通过整个预算之后啊，我们啊肉品市场，我们花莲县政府农业处啊，整个在说明的时候也具体的承诺，只要是地方的百姓反对，这个案子就是撤销。但是今天啊，在相关的资讯里面又得知，我们农业处还是按照啊我们整个的采购的法，已经把这个整个案子啊在对外一个公开的一个采购，所以说更造成了百姓的一个恐慌。由于当地居民担心空污、空气污染会影响到居民的生活品质，日前县政府农业处来协调，也允诺只要居民不同意就会暂停执行，不料却食言而肥，如期推动执行。今天我们公司要设定这个化制机啊，这现在民众在抗争了，有一点误差了，他们认为我们是动物焚化炉吧，事实上不是，它是一个就把我们每天的屠宰场里面的下脚料猪毛，还有偶尔呢这个死掉的猪呢，整只的猪呢，我们要来做这个处理。那处理的时候不动用到这个火烧啦、油电啦，什么都没有，是纯粹呢用我们那个化学的这个元素呢，去把它以及配合这个麸皮的这个元素呢，把它作为一个有机肥料，有机肥料，那这样来的话呢，我们可以跟附近的这个邻里啊，这个村里啊，来做一个敦亲睦邻，给他们在农作物方面呢，有这个回馈他们来做这样的事情，那政府为了要彻底解决，就用这种新的方法。那现在全国大概有六个肉品市场已经专设完成，但是他们没有抗争。那可能是我们当初呢没有很积极去做说明，所以产生了现在的这个证明呢，可能误解是我们要做动物的焚化，事实上是不是。肉品市场经理表示，一切专案执行都会符合法规以及相关的环境卫生品质的监控，死废畜禽的入场处理等等诸多不确定的污染因素，县府都未有明确且有效率的解决方案，让社区居民很难认同与支持。记者林杰，凤林镇采访报道。